像一部小说的章节，爱已翻到最后一页，你和我被时间侵扰叹息，不经意就忘却，像太阳出现在黑夜，日历却不适合星月，有些人一旦遇到就不自觉当真爱了解，真切却还是要幻灭，回忆像漫天落叶，像我们在凋谢，泪落在各自的季节。